我是天琪，我独自一个人在荒无人烟的海岛上度过了6天。过去一直为食物忙碌着，今天还是重复着同样的生活。哇，一条这个七彩鱼，太漂亮了，放在这里养着。又一条，今天应该是走了3加6米田共的印了。这小鱼一条接着一条上，着实让我有点烦恼。一共钓了这么多，看一下这条鱼，哇，个头不小啊，看上去很好看，七彩蓝斑的，我们就叫它七彩鱼吧，可能有些地方叫它青鱼。哇，2条那么大的。这几条是河豚，这不能吃，等一下把它放了。这个手动钓鱼确实很给力。现在去看一下自动钓鱼有没有收获。还是没有。为什么自动钓鱼在大海里面就钓不到鱼呢？什么饵料都换过了，就是钓不到。不玩了，浪费我时间。自动钓鱼装备在大海里面就没有创造过奇迹，难道是我的自动钓鱼装备太灵敏了吗？每次都触发了，然后没有收获。今天经过这个小水洼的时候，发现里面自由了很多小鱼。平时经过都是发现一些小螃蟹在里面，回去拿个桶来把它抽干了。水也不多，不然涨潮了就全跑了。这个没有多少水在里面，一下子就能抽完了。估计白忙活了，鱼全部钻进石缝里面，这个又掀不开。哎，哎，这里有2条泥鳅。哦，好。抓不到，1条、2条、3条，这条大一点，都藏在石缝里面，手压根就伸不进去。哎，放弃了，就只抓了这么多。还好这里水不多，一下子收干了。收获了1桶鱼，不能把它全部吃了，要想办法把它腌制起来，然后储存起来。今天制作一点盐，把鱼给腌起来，把这个海水过滤一下，把里面的杂质给去掉。好，这样差不多了，先拿出来。加一点淡水进去，让它沉淀一会。再一杯果汁喝。只有这么多。
不用忘了，味道肯定是香甜的。把这个卤水过滤一下。底部这些就不要了，把这些卤水再蒸发就可以了。像这种方法也只能作为户外应急用。差不多了，不过看上去还是有一点黄的，可以了。有这么多，还不错。把这几条鱼腌一下，烤一条吃，试一下味道怎么样。还可以，就是咸了一点点。